芳姐，哎，我约了我同学晚上来家里吃饭。是莫总吗？对啊，他说我搬过来之后还没有正式来这个家吃过饭。可以呀。那欣欣，你知道他平时爱吃什么菜吗？他喜欢吃牛肉，别的我就不知道了。那咱们做个香菜牛肉，其他的我现在去超市看一下。我跟你一起去买菜，咱们就多买几个菜回来做，总有几个他能喜欢吃的吧？万一他要是不喜欢吃，下次不叫他来吃饭。好，走。买香菜啊？哪个？这个。好，不需要那么多。好。这里有牛肉，炒着吃的是吧？这一块够吗，芳姐？芳姐，我们去那边看一下海鲜。好啊。这里有鲈鱼，我们整一个清蒸鲈鱼呗。好。我们再买点虾。这里有虾，有鱼，有牛肉，我们再整个那个汤吧。好，那你去买点排骨呗。好。走，回家喽。是不是莫总到了？你这手上拿的啥呀？今天路过金利门，给你带了一点你爱吃的甜品。这是一份提拉米苏，这是一份芝士，还有一份牛肉和魔芋。我不吃，我最近要控制一下，我要减肥。你这么瘦了，不用减了，这都是你爱吃的。我真的不吃。芳姐，我来做饭。你去陪莫总，这里我来弄。来，给你。芳姐也试一下。好，谢谢，你先放那，我忙完了再吃啊。你们过去坐。那等一下我来炒菜啊。好，行。这个还可以。川川，来吃一个。哎呦，买了这么多吃的，这个我就不吃了，我吃点牛肉。也可以啊，这蛮好吃。你们慢慢聊啊，我去给芳姐帮忙了。芳姐，这鱼洗了吗？洗过了。好，那我来打个花刀。我想牵着你的手，走遍这整个地球，带着我的小梦想一起出走。你勇敢地保护我，关怀还喋喋不休，这些就是我毕业里的理由。你会点？我会点啊。要不然我试一下。好。哎呀，可以。微风凉凉的一个午后，我和你操场邂逅。芳姐，等一下鱼好了，你来炒牛肉啊，你炒的比较好吃。好。欣欣啊，我想问一下，你这里有没有好用的洗衣粉推荐？洗衣粉啊，我平时用洗衣明珠比较多哎。洗衣明珠我们工地上用有点浪费。工地上用啊？那用那个皂粉呗，有个那个皂粉又大，然后一桶有好多，然后洗衣服又洗得挺干净。我拿给你看一下啊。可以啊。哎呦，这么大一桶啊！哎呦，它这个有10斤呢。哇，这么重啊！哎呀，是蛮好。我打开看一下啊。它这个里面呢有洗衣粉，然后还有那个爆炸盐，还有这种留香珠，看到没？这种啊。像你们工地上的师傅平时干活的话，他那个衣服不是特别埋汰嘛？你就用这个，又是洗衣粉，又是爆炸盐，它里面还有留香珠，洗完的衣服又香又干净，而且你看它这么大一桶，有10斤呢，洗衣服、洗鞋子它都比较好。
分量比较多嘛，比较实惠。那这个多少钱一桶啊？这个便宜，这么大一桶的话才20多块钱。这么便宜啊？啊，那我去你店里多买几桶。可以啊。这么实惠。你这一桶要不带过去先用着呗？欣欣，可以吃饭了。好。来吃饭了。好嘞。尝一下我跟芳姐的手艺啊。可以啊，试一下啊。来，莫总试一下欣欣做的这个虾。啊，好。一起吃，一起吃。蛮好吃啊。好吃吗？很好。试一下我芳姐做的牛肉。好。她的牛肉好吃。芳姐做的是吧？像饭店炒的那种。没有，你要是喜欢吃的话，以后就经常过来吃饭啊。可以啊。你倒是应得快啊。主要是你们做的太好吃了。我们做的好吃。莫总，你会做饭吗？一点点。那我们下次一起去他家蹭饭吃。可以啊，我给你搞烧烤吃算了。